迎收听，这里是兔子侦探所。每个国家公园里都会发生不少游客失踪事件，虽然许多失踪者最终都能被找到，但还有更多的人至今仍旧杳无音信。因此我所在的公园专门设立了一个用来寻找失踪登山者的项目，项目的名称叫做蓝铃花女士。项目成立之后，成功解决过许多失踪事件，而其中有2起失踪案，我至今都没有告诉过任何人。为了其他人的安全，我会将这2个秘密都带进坟墓里。当我还是一个孩子的时候，在一个夏天，我的父母开车把我送到了家附近的一个国家公园。那里有一个少年护林员俱乐部，专门教孩子们了解关于野生动植物的知识以及野外生存的技巧。我刚开始并不确定自己对这些东西感不感兴趣，但我还是决定去试一试。在1998年的7月份，我们总共12名少年护林员，准备和导员一起进行一次夜间徒步旅行。我们需要带上自己的生存工具，然后跟着导员前往森林里的一个护林员站。等到达目的地之后，我们要展示自己背包里的东西，然后导员会根据我们所准备的物品给我们打分。大家都感觉非常的兴奋，仿佛这就像是一次毕业典礼。我们很快就要正式成为人们口中的野生动植物保护人了。我们2两一组，沿着山道向前走着。负责带领我们的是护林员丹。在过去的12年里，他每年都会带领队伍走一遍这条山路。他已经做好了应对大多数事情的准备。但是那天晚上，大自然似乎有着不一样的打算。我记得他举起了一只手，示意我们停下，并注意倾听周围的情况。在黑暗中的某处传来了一声低沉的吼叫，接着我听见灌木丛里发出沙沙的响声。在我们手电筒的光照下，出现了2只闪闪发光的眼睛，那是一头黑熊。我的搭档顿时慌张了起来，一头扎进了树林里。我们必须要2个人一起行动，所以我尽可能地跟在他的身后。我大叫着让他停下来，但等他终于停下脚步时，我们已经和大部队走散了。我甚至都看不到他们手电筒发出的光亮了。幸运的是，当时护林员们已经在森林里设置了蓝铃花女士系统。他们在公园各个角落的树上都捆上了一圈蓝色的胶带，然后在面朝附近山道或者护林员站的方向上悬挂了一个小铃铛。即使在黑暗中，你也能够听到那些时不时响起的铃铛声，然后你可以通过确认铃铛所在的位置来知晓正确的前进方向。护林员教育我们，如果在公园里迷失了方向，我们只需要遵守3条最简单的规则：停下、聆听、查看，让蓝铃花女士带你回家。这就是我们学到的规则。当我意识到我们已经迷路时，我感觉非常的害怕，但我还是按照护林员们所教导的方法去做了。停下，聆听，查看，让蓝铃花女士带我们回家。我发誓，我不只是听到了铃声，我还看到她了。她穿着一件蓝色的连衣裙，站在远处，伸出她晒成小麦色的手臂，指向山道的方向。她长长的黑发下面是一张灿烂的笑脸。也许我记错了，也许她并没有真的出现在我面前，但我觉得她是真实存在的。我们重新回到了山道上，不久之后，我们就在远处看到了手电筒的灯光。
接下来的时间里，护林员丹夸了我们一晚上，我们吃了数不清的热狗，坐在篝火旁讲了许许多多的鬼故事，但我没有告诉任何人我看到了兰陵花女士。我妈妈以为那天晚上的经历会让我产生阴影，然后再也不去参加少年护林员的活动了。但奇怪的是，这次经历产生了完全相反的效果。我运用自己学到的知识，成功幸存了下来。从那以后，我就想要成为一名护林员。现在，我成了少年护林员俱乐部的负责人。护林员丹在2018年的时候退休了，不过他每年夏天都会来俱乐部里当志愿者。我已经在公园里工作10年了，我可以很自信地说，我对这里了如指掌。我知道哪片区域有哪些动物，我可以根据季节的变化预测接下来将要发生的事情。我能从山里的气味判断出是否马上就要发洪水，还能通过周围空气的氛围来预测是不是即将有风暴要到来。不过，这个公园也发生了非常多的变化，比如曾经的兰陵花女士项目，这么多年下来，它演变成了公园的吉祥物。她的形象被描绘成一个穿着蓝色夏日连衣裙的美丽女性，并且还有她自己的助手，比如淘气的浣熊瑞奇，以及悲伤的向日葵桑尼。每年夏天，公园都会雇一名女性打扮成兰陵花女士的样子，迎接前来公园的少年护林员，并教导他们怎么使用兰陵花女士这个求生系统。公园里还会卖关于她的漫画书、集换式卡牌、邮票以及各种纪念品。不过，我们也遇到了一些问题。渐渐的，一些来公园的游客会偷走树上的蓝色胶带，或者摘下铃铛作为纪念品，甚至还有一些人会故意把铃铛调到错误的方向。结果，公园需要花费大量的人力物力去修复那些被破坏的胶带和铃铛。兰陵花女士这个项目开始变得有些得不偿失了。最后，公园放弃了兰陵花女士带你回家的宣传口号，也取消了这个吉祥物。对于她的离开，我还是挺难过的。不过这也没办法，毕竟整个项目都要废弃了。那是一个8月的末尾，我当时正走在公园东南方的山路上，记录着鹿群的迁徙路线。树叶开始逐渐变成黄色，空气中也多了一丝寒意，马上就要入秋了。在我准备返回时，我注意到在山道旁边的树林里冒出了一缕黑烟，烟雾并不是很浓，可能只是什么人搭的篝火。为了以防万一，我决定去查看一下。出现在我面前的是一个小型的露营地，地上搭着一顶破破烂烂的亮橙色帐篷，以及一个简易的篝火堆，上面还架着一只烤松鼠。帐篷里飘出的汗臭味让我觉得，这个帐篷的主人应该在这里住了很长一段时间了。你好，我喊道，这里有人吗？我听到远处传来一声喊叫声，然后是慌乱的脚步声。有个人先是摔倒在了树林里，然后又站起身，朝我的方向狂奔而来。几秒钟之后，一个年轻的女人连滚带爬地冲进了营地里。她的头发乱糟糟的，皮肤被晒得发红，她的嘴唇既苍白又干燥，双手不停地颤抖着。她看到我之后，双眼立刻涌出泪水。太好了，她哭着说道，天哪，真的是太好了。她站起身，扑到了我的怀里，在我的肩膀上哭了起来。她好像想要说些什么，但话语全都卡在了她的喉咙里。我成功了吗？
他抽泣着说道：“我逃出来了吗？”我让他坐下来，递给了他一些水，然后让他尽可能地跟我解释一下究竟发生了什么事。我真的太幸运了，他说，我以为一切都结束了呢。我完全没有想过会遇到这种情况，我们并没有接到任何游客失踪的报告。实际上，公园已经有好几个月，甚至是好几年没有人失踪了。没事的，我说，我们先收拾一下物品，然后就送你回家吧。女人的名字叫安雅贝克，她之前是来这里参加公司聚会的，结果不小心迷了路。她不清楚自己在森林里被困了多久，据她估计，应该已经待了差不多2个星期。她现在非常的营养不良，并且严重脱水。我认为她暂时没办法一口气走出森林，毕竟最近的护林员站离这里也有好一段距离。因此，我们先是来到山道上，开始往回走。然后，我拿出了无线电设备，试图呼叫救援。我以前经常来这里，安雅说，完全没想过我居然会迷路。即使是最经验丰富的护林员也有可能迷路的。我微笑着说，你成功逃出来了，这就够了。安雅叹了口气，我觉得我已经按照流程去做了，停下，聆听，查看，然后跟着铃声走，我全都照做了。他摆着手说道，这个项目现在已经被废弃了。我解释道，确实，我也发现了。他嘟囔着说。我告诉安雅，蓝铃花女士这个项目已经废弃10多年了。我挺惊讶，她居然还能够听到铃铛声的。我都已经有好多年没有见到树上挂着的铃铛了。不过，我们眼下还有着更加迫切的问题。我的对讲机没电了，我换上了备用电池，可还是没有收到任何回复。好消息是，安雅的身体状况比我预计的要好一些，所以我估计我们能够在天黑之前到达护林员站。再往前走了大概50多米之后，我开始感觉有哪里不太对劲。我环顾了一下四周，却并没有看到附近常见的地标。我们又往前走了10分钟之后，前方的山道却突然中断了，不是渐渐地变成布满苔藓的土地，而是非常突兀地消失了。据我所知，公园里并没有这种会突然走到尽头的小路。我不打算冒险继续往前走，于是我拿出了信号枪，指向了我的头顶。我先是让安雅往后退了几步，然后扣下了扳机。光球呼啸着冲上天空，让整片树林都沐浴在强烈的红光之中。唉，好了，现在我们在这里等着就行。我说，如果我们到处乱跑的话，其他人就找不到我们了。安雅在一根原木上坐了下来，喝了一口我水壶里的水。唉，让蓝铃花女士带你回家。她叹着气说道，然后她摇了摇头，把水壶还给了我。她的双眼中闪过一丝光芒。但看上去，以后再也不会有这种事了。她说。我们在原地待了好几个小时，我们吃了一些能量棒，安雅还帮我生了一滩篝火。令我感到惊讶的是，这附近居然有一条小溪。按理说，这附近应该没有水源的，但这条小溪就摆在我面前。我们煮了一些水，重新灌满了我的水壶，然后找了几个舒服的位置开始休息。毕竟，救援可能还要过好几个小时才会到。天色很快就暗了下来，
在黑暗中，别人可能很难找到我们。于是我们搭建了一个营地，安雅带上了她的帐篷，我也带了吊床。我们2个人很早就上床休息了，但我始终无法入眠。这太奇怪了，我明明已经在那条山路上走过成百上千次了。我的目光飘向黑暗的树林中，我注意到有节蓝色的胶带正缠绕在附近的一棵树上，我之前并没有注意到它。也许在我看向那棵树之前，这段胶带根本就不存在。安雅很早就起床了，她煮了一些我背包里的鹰嘴豆，还切了几片香肠。我打算去补充一下水壶里的水，可我再也找不到昨天那条小溪了。当我意识到这条小溪已经消失了之后，我浑身的血液瞬间冰冷了下来。我对这片树林原本了如指掌，但现在却好像手上多了根手指一样。这一切都太奇怪了。我查看了一下地图，并反复确认了我的指南针。我们附近找不到任何可以当作地标确认自己位置的东西。安雅坐在篝火的对面看着我，便给了我一个表示安慰的微笑。你知道吗？她说，在我还是个少年护林员的时候，我见过他。这挺常见的，我说。许多小孩都说自己见到过他，我们都会在脑海里想象出他的样子，试图说服其他人他是真实存在的。不，我的意思是，我真的看到他了，包括他身上穿的裙子什么的。他的个子很高很高，我当时甚至都没有迷路，他就这样站在树林里看着我。可能是因为晚上树林里的阴影让你产生错觉了吧？我开始有些紧张。并不是，你瞧，问题就在这儿。安雅笑了起来。我看到他的时候是中午。我们等了一整天，也没有看到救援队发射的信号弹。于是我们决定第2天早上就出发，一直朝着北方走，应该能够找到公园里的一条主干道。我不知道怎么告诉安雅，我以前也看到过蓝铃花女士。那天晚上，我睡得很晚，聆听着夜晚的风声。我想要无视掉那个声音，但是我做不到。我越是尝试忽视它，我就越能够听见那从远方传来的铃铛声。第2天，我们整理好行装，开始继续前进。安雅的身体状况比我第一次见到她时要好了很多。我们现在已经消耗掉了大部分我身上带的口粮，虽然我还剩下一些干粮，但我们很快就需要在野外寻找食物了。不过我们最多再走几个小时，应该就能够走到山道那儿了。我们穿过一片空地，踩着倒下的树木与杂草。我在远处看到了某个东西，于是我伸手招呼安雅过来，然后稍微绕了一下路。那是我们很久以前立在这里的告示牌，上面写着停下，聆听，查看。我已经有好多年没有见到这种告示牌了，不过有什么人用亮蓝色的油漆在每一行的前面都加了一个不字。不要停下，不要聆听，不要查看。蓝铃花女士不会带你回家。我们都得出了相同的结论，这里还有其他人在。我们继续往北边走，但我感觉这整片区域都有些不对劲。小路旁边到处都是折断的树枝，在一块大石头旁边，我还发现了一些像是有人曾经睡在这里的痕迹。
我甚至还找到了一些脚印，但安雅向我发誓，她从来没有到过这片区域。到了傍晚的时候，我开始有些担心了。我不但发现了更多的足迹，而且这些足迹还越来越新鲜了。我开始仔细查看起这些脚印，试图从中发现一些线索。我需要弄清楚这附近还有多少人。等我又走到一个空地上时，我已经发现了至少3个人的足迹，但我花了好一会儿才意识到，我们其实一直在原地打转。我甚至还能够看到远处写着停下、聆听、查看的告示牌。我拿出我的指南针，抓住安雅的胳膊，然后继续朝前走。我们必须再试一次。我不知道之前是在哪里走错了路，但我们现在绝对不能停下来。我们继续朝着北方走。这次我1秒钟也没有放下手中的指南针。路途中，我们停下来喝了口水。我回过头看了一眼，发现在远处好像有什么东西。我无法确定那究竟是什么，但是那个东西正在奔跑着。几秒钟之后，我意识到那是一个人，是一个年轻的男人。他头发凌乱，双腿和手臂上到处都是伤口，身上只穿着一条破烂的牛仔裤。他奔跑的方式也十分的不正常，他驼着背，挥动着双臂，不断地用脖子做着各种奇怪的动作，就像是一个摇头娃娃一样。他一直不停地跑着，丝毫没有停下来的迹象。当他靠近我们之后，我能够听到他在不停地嘟囔着什么。我听不清他说的话，只能判断出他在不断地重复着相同的句子。然后我注意到他手里正拿着一块尖锐的石头。没等我意识到将要发生什么，男人就朝我们冲了过来。他首先扑向了安雅，但他迅速地躲开了。我从背包的一侧拔出了我的录音铲，用力地挥了过去，铲子正中男人的脸颊，削掉了他的一部分耳朵。他摇晃着向后退去，然后跌倒在了地上。男人挣扎着想要站起来，但刚刚的打击已经让他翻起白眼。他的嘴巴不停地一张一合着，就像是条被丢在岸上的鱼一般，一遍又一遍地重复着相同的话。不要停下，不要聆听。他直视着我，泪水从他的眼角流下。不要查看。他的声音颤抖着。不要查看。他的眼睛转向我的身旁，在那里有一截蓝色的胶带，正悬挂在一棵被折断的树枝上。他跳了起来，弯着腰，用树干和木桩支撑着自己的身体，然后朝远处逃去。安雅一动不动地待在原地。我试着把手放到她的肩膀上，但她一巴掌把我的手拍了下去。让我她说，让我冷静一下，拜托了。在那之后，我们放慢了前进的速度。我一直听到远处有声音传来，是含糊不清的说话声和树枝的断裂声。偶尔当有风刮过树林时，周围还会响起一阵铃铛声，有时是一个铃铛，有时则会同时有好几个铃铛在响。当夜幕降临时，我意识到自己根本不想停下脚步。每次我们停下来之后，周围的声音都会变得更大，铃声的位置也会离我越来越近。安雅的情况也差不多，她在篝火旁坐了好几个小时，缓慢地前后摇晃着。有时我会看到她突然将头转到不同的方向，就好像是听到了什么只有她能够听见的声音一样。
我躺在吊床上，凝视着头顶的夜空，等待着月亮的出现，但月亮始终没有升起。不知道过了多久，我终于睡着了。当我醒来之后，却发现天仍然是黑的。我查看了自己的手表，发现它的指针停在了午夜之前。安雅依旧坐在原地，凝视着面前早已熄灭的篝火。我在这已经很长时间了，安雅说，这里的时间早就没有意义了。你最后记得的日期是什么时候？我问他。应该是7月下旬吧，大概。他低声说。然后我突然想到了什么。哪一年？安雅和我对视了起来，我又重复了一遍问题。安雅，你最后记得的是哪一年？他没有回答我，我的后背顿时升起了一股凉意。我意识到，我根本不知道坐在我面前的究竟是什么人，以及他到底经历了什么样的事情。我们该收拾收拾出发了，他开口说道，打破了我们之间紧张的氛围。但天色还很黑。这种情况有时候会持续很长一段时间。安雅凝视着树林说道。安雅，你到底在说什么？他开始有些让我感到恐惧。有时候这里的夜晚会持续很久，它能够扭曲自然规律，让我们一直留在这里。我在这里待了太久了，我都忘记真实世界应该是什么样的了。我以为我能骗自己忘掉它，但是它却不让我这么做。它就在那里，它一直都站在那里。我什么都没有说，安雅不停地来回踱步，抓挠着她的后脑勺。那个告示牌上的字都是我写的，她咆哮着说，因为当你停下来的时候，它就会出现；当你聆听的时候，你就会听到它的声音；当你想要查看的时候。安雅抓住了我的肩膀，把我朝一个方向转了过去。当你看的时候，它就站在那里。然后我看到了她，在远处站着一个瘦骨嶙峋的女人，几缕稀疏的头发粘在她光秃秃的头皮上，她的下巴已经脱落，悬挂在她的脑袋底下，像根松动的绳子一样在冷风中晃动着。一股酸臭味涌进了我的口腔里。接着我看到了她那标志性的蓝色裙子，是蓝铃花女士。我回头看去，发现安雅正在一步一步地后退着，她的背包里塞满了东西，并且还拿走了我的水壶。她的眼神中充满了疯狂的恐惧。我不能让她带走我，安雅喘着气说，对不起，我真的很抱歉。我还没来得及意识到她究竟干了什么，就听到树林里响起了一个声音，是铃铛声，无数的铃铛声。我转过头，发现那个肢体残破的女人正在居高临下地看着我。随着这个身高将近3米的怪物缓缓地向我靠近，我感觉自己的双腿忍不住地开始发软。她破烂的蓝色裙子上挂满了铃铛，随着她的脚步发出叮当作响的声音。她是不会让我离开的。我一步一步地向后退步，而她也在不断地逼近我。她的双脚几乎没有触碰到地面，而是悬浮在草地上大概2-3厘米的位置。她不是来带我回家的。我转身跑了起来，我被地上的岩石绊了一跤，沿着一个陡峭的斜坡摔了下去，弄丢了我身上的大部分装备。我的双手和脸都被划伤了，
但我依旧向前跑着。不知道跑了多久之后，太阳升了起来。当我准备稍微停下来喘口气时，我意识到周围已经没有铃声了。但就在我停下脚步，开始聆听周围声音的那一刻，我又听到了铃铛声。不行！我大声地喊道。不能！停下！我必须继续前进。我不知道我在树林里待了多久，至少有好几天吧。我不断地移动着，只会停下来进行短暂的休息。有时我会在梦里听到铃铛声。等我醒来时，它们依旧在我的耳边回响着。我只要稍微想到任何有关蓝铃花女士的事情，都会把她朝我的方向吸引过来。在她现身之前，我会听到源源不断的铃铛声，而每次我一想到关于她的事情，她就会出现在我的眼前。我靠着吃煮熟的松果、树根以及鸟蛋活了下来。我试图寻找出路，但我根本没办法搞清楚方向和我所在的位置。我要么会不断地回到原处，要么会拐到一条错误的道路上。我至少绕回了那片空地10几次，一遍又一遍地看到那个立在地上的告示牌：不要停下，不要聆听，不要查看。我的腿受伤了，脸上长出了浓密的胡须。我几乎没怎么睡觉，很难保持清晰的思维。我记得自己坐在了一条小溪旁，但已经忘了我是怎么去到那里的了。也许这就是我第一次遇到安雅时看到的那一条小溪。我一边尽量忽视自己颤抖的双手，一边拧干我早已湿透的袜子。我太过疲惫了，即使想站也站不起来，于是我就这样坐在那里，将一只赤裸的脚泡在冰冷的水中。我发疼的皮肤逐渐从紫色变成了病态的蓝色。几分钟之后，我意识到这里不止我一个人，但这回站在小溪对面的不是蓝铃花女士，而是安雅。她正在用一种怜悯的目光看着我，她看上去似乎是正在向我道歉。我花了几秒钟才注意到，她手里正拿着一把简易的长矛，长矛的顶部捆着她从我背包里偷走的瑞士军刀。我真的很抱歉，她说。在她进食之后，她就会冷静下来，然后被困住的人就可以离开了。所以，我必须吸引新的人进来。我听完了她说的话，但我其实根本不在乎。我已经没力气咒骂或者尖叫了，我只是憎恨安雅把我引诱到了这个地方。我把目光转向溪流，看着溪水将我的脚染成一种新的蓝色。就当是打个盹吧，他说，靠在岩石上，什么都不要做，不要挣扎，不要大惊小怪。我几乎听不见安雅在说什么，我唯一能想到的就只有脚上的那一抹蓝色。这让我想起了那些铃声，让我想起了他。就是这样，安雅说着，举起了她的长矛。不要动。我低头看向自己的手掌，上面满是伤疤和淤血。突然，一阵剧痛刺穿了我的左腿，她的长矛迅速地戳中了我的身体，疼痛像电流一样贯穿了我的全身。当我的血液与溪水混合在一起时，我能够感觉到自己的心脏正在飞快地跳动着。我用双手撑着我自己向后爬，因为我的脚已经动不了了。安雅后退了一步，与我保持着一定的距离，想要确保能够将我献给蓝铃花女士。但是蓝铃花女士已经站在那里了。我想，大概是我刚刚的思绪将她召唤来的吧。但这次，我已经没办法跑掉了。
我听到铃铛声离我越来越近，看到一条长长的阴影笼罩在了地面上。我回头，看见他那双空洞的眼睛，正在径直朝我走过来。蓝铃花女士不会再带你回家了。我已经跑不动了，但我必须要做些什么，做什么都好。于是我猛地闭上双眼，用手指堵住耳朵，然后放声尖叫了起来。我想，如果我既听不见又看不见的话，也许他就没兴趣吃掉我了。我把思绪全部专注在了腿部的伤口上，让疼痛占据了我的思维。我知道他离我越来越近了，我的脉搏开始加速，促使我感到恐慌，让我想要逃走。但我并没有动。我感觉到有一层柔软的布料擦过了我的头顶。当蓝铃花女士从我身上经过时，无数金属制成的小铃铛从我的身上划过。她不想要吃一个既看不见又听不着的人。但是安雅不一样，她看得见，也听得见。我紧闭着双眼，不停地尖叫着，一直到我的喉咙嘶哑为止。我听到有什么东西掉在了地上，发出咚的一声。我感觉到地面传来一股震动，并伴随着一阵飞快的脚步声，有什么人在奔跑着，然后脚步又突然间停止了。接下来的瞬间就仿佛永恒那样漫长。我唯一能够感觉到的就只有自己的思维。也许他成功逃走了，也许我们两个人都活下来了。接着，某个似乎是身体的东西撞到了我，某种温热潮湿的液体飞溅在了我的脸上和衣服上，周围的空气中弥漫着一股血腥味。除此之外，空气中似乎还有一种细微的震动，好像是一个人的尖叫，但我没有转过头看，我也没有去听那个声音。几个小时之后，我用一根小树枝制作了一把拐杖。我将苔藓塞进耳朵里，然后紧闭双眼。虽然我现在什么也看不见，什么也听不见，但我还是强迫自己向前走。我的步伐很小，可每向前迈一步，我都能够感觉到一阵剧痛刺穿我的全身。不知道走了多久，我发觉自己的双脚又踩在了坚硬的山路上。我睁开双眼，看到了熟悉的景色。我的手表又开始滴答作响，无线电也重新接收到了信号。我终于又回到了自己熟悉的森林里了。也许安雅说的是对的，当蓝铃花女士进食之后，里面的人就可以逃出去了。后来我得知自己已经失踪了6个星期，而发现我的人就是护林员丹。他当时正在带领着一队少年护林员穿越山道，就如同多年前的那个夏天一样。又过了一段时间，等我的腿康复之后，我被分配到了一个行政岗位上。我现在几乎不会再靠近森林了。我没有告诉任何人我失踪时究竟发生了什么，不仅仅是因为这件事听起来过于不可思议，还因为光是知道这些事情，就有可能让你陷入危险中。虽然我并不是和每个人都合得来，但即使是我最讨厌的人，我也不希望他会遇到蓝铃花女士。安雅贝克的确是一名失踪人员。8年前，她在参加一次公司组织的郊游时，在公园里失踪了。至于那个发疯的年轻人，他的身份依旧是一个谜。在这么多年来的失踪报告中，我没有发现任何与那个男人相匹配的报告。在我小的时候，蓝铃花女士是这片森林的灵魂。我们会停在山路上聆听，然后朝森林看去，希望能够找到她的身影。也许当我们在观察这个世界的时候，
它会发生某些变化，而当我们不在观察时，它又会发生其他的变化。我想，兰陵花女士或许是某种由信仰所创造出的集体意识，至今仍然徘徊在公园里那些被我们所遗忘的角落。我们一同创造了它，却又抛弃了它。它就像是一个从未拥有过生命的幽灵，看不见，听不见，却又不可阻挡。